된다는 거예요. 미야. 情绪的表达，而不是承诺。在与猎物推拉时，高质量的告白需要像承诺一样，恰如其分且郑重。和你结婚就不一样了，这个词还未被滥用，仍旧充满仪式感，充满生活的烟火气与执子之手的隽永。一朋友暖心。 喂，曲一鹏，哎，我今天才反应过来，我那优酷会员是有你手机号注册的，你把验证码发我一下，我估计你已经收到短信了。你听不见我说话吗？喂，曲一鹏，你找曲，你找一鹏啊？你哪位啊？我是他朋友。朋友？我也是他朋友。 我会帮你转告他的，再见，苏苏。所以你们分手了吗？ 什么意思啊？你能有什么意思啊？我们两个现在在一起，我不希望你再问这些了。什么意思？我什么意思啊？阿志南，从商场回来，你就说你再也不见你前男友了，对不对？是真的吗？
但我们都有过去的，是吧？我们的过去不是空白的，都是付出真情实意的。我们怎么可能一瞬间就把我们的过去全都抹除掉呢？所以，请你相信我，好不好？我会把这个事情处理好，但不是你认为好的方式和标准。我也相信你可以把你的事情给处理好，用你自己的方式和标准。说实话，我第一次从你的电话里面听到别的女孩的声音，我承认我当时的那种愤怒、难过。所以第二天就提分手？你难道不是早有准备吗？没错，你知道我是爱你的，但我很清醒，我给不了你想要的东西，不如放手啊。放手？你难道不是早就找好下家了吗？那你去香港呢？在未筹谋上面，咱俩算平手。那个女孩家境挺好的吧？是个低调的富二代。你的想法很合理。你和我这样的人从零开始，性价比太低了，白白浪费了你这么好的皮囊和你的好简历。那你知不知道我为什么一点都没有挣扎就把你放弃了？是因为我太爱你了，我太了解你了，就像了解我自己一样。我的性格就决定了，我做不了什么性情中人，你也是。我们的生活就是被性价比的捆住的，所以我们是一样的，一样的人。那你爱他吗？我只爱你。这是你觉得我爱听的话，还是恭维我的话呀？实话。曲一鹏太让我失望了。你说错了，我们不是一样的人。我是有野心有欲望，可是我没有你那么俗气。但这份爱的回报，预期不乐观的时候，你放弃我了。你放弃的比谁都果断。我跟你说，我隔壁工位的女孩是地产富豪的千金。这千金一进公司还隐藏身份呢，后来我俩玩熟了，她才跟我坦白。你那个朋友不会是觉得看她穿的衣服、拎的包都不便宜，住在不错的小区，还是自己家房子，就以为她是个白富美吧？有个谈了很多年的男朋友，据说条件还挺不错，可能就是仗着有人给她买点礼物，所以他总有一股说不清道不明的优越感。这房子是我爸单位分配的，房龄比我还大呢。我爸妈一个科长，一个年级主任，攒了半辈子的钱都给我买白玉家园了。时间的确有点紧，我就不送你上去了。你就上去坐坐呗。来不及了。那明天记得接我。千金大小姐，在公司摸鱼摸了几个月，摸累了，要去大溪地度假，放松一下身心。我咨询一下那个大溪地的代理业务。啊，你好，你徐鹏在吗？他刚刚走了。信息不回，电话也不接，这个人直接消失了，是我做错什么了吗？他是不是查出了绝症？他怕拖累我。成人男女之间的行为准则，不回复你消息，要么就是他死了，要么就是不想搭理你。
消息都懒得回，怎么可能更新秀恩爱微博？曲一鹏真的出现过吗？还没怎么样呢就玩消失，这种男人千万不能要。你忘了阿多论坛上那个渣男了？你给人家发了上千条信息都石沉大海，你傻不傻呀？那个时候我才18岁，现在你已经26了，你还没有进步吗？还学不会坚强吗？你还不能认清现实吗？